到這天太奇異，廝守一生的故事，年代無人知。凡人以後不再想被愛，不再深愛的時代，邂逅對象不再講究，不再相信會有錯過的痛愛。前面某夜過後沒言下，若然還是都不夠，也可以在未來人群重遇的稍後，再跟你製造難受，再跟你離